本节目由数码回收小程序韭菜实验室回收自己赞助播出。不要当韭菜，踩坑我们来。欢迎来到网络热门爆款鉴定第22期。最强吸引力高达500斤的强力磁铁，咱们要买就买最大的。哎，大家看，这里是不是两个硬币啊？嗯。我们先找这个东西来测试一下它磁力到底怎么样啊？看这个门，这是不行啊！哎，你这肯定是玩过了，兄弟，我回去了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水管。这真拔不下来了啊！过来，过来帮我一下。我没事吧？没事。真的，这吸引力有够猛的！天哪！兄弟们，我们现在呢找到了一个大铁器啊，这个厚度也够，含铁量也够。那我们现在就要试一下这个东西到底能不能把人吊起来。觉得能的就扣个一，不能的就扣个二。开始啦！我好怕摔了，真的。兄弟们，我这直接就砸锁骨上了，这大家还不来个3年帮我回回血吗？不过至于为什么这几次都失败了呢，会不会是因为楼梯的铁片太薄了？那我们就再去找一个更厚的铁片试一下。不过这次呢，咱们要把磁铁绑上安全绳，进一步保证老白的安全。我要飞得更高，飞得更高。看来这强力磁铁啊，还是有一定用处的，但对于比较薄或者含铁量较低的表面，肯定是不能把人吊起来的。只有像挖掘机这种非常厚的铁面才能够撑起一个成人的重量。对了，之前测试的时候啊，咱们不小心把消防栓弄掉漆了，这必须补上。爱护公物，文明你我他。你没见过的全新版本小蛮腰花洒我们买来了，直接呢就是在喷头里面加上了一个涡轮风扇，这喷头的位置啊还可以360度自由旋转，宣传的是不仅增压，花洒喷出来的水呢形状还别具一格。那我们话不多说，马上试用一下。首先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普通花洒，水流无力，软绵绵的。再看小蛮腰花洒，哇，这水流直接大了好几倍，都冲上去了。那咱们再和自家的增压花洒比一下呢，咱们先来看一下自家增压花洒的表现啊，哪怕是开到1/3的出水量都和普通花洒差不多了。那再看看小蛮腰花洒呢，怎么说呢，增压的效果确实有，但和增压花洒一比啊，还是要逊色不少。看来这花洒的主要卖点也就只有这个独具一格的出水效果了。另外花洒的售价呢也只要19.5块，做工确实是不敢恭维啊。花洒的材质呢就是塑料了，这估计一摔啊就会裂掉，使用寿命肯定无法保证的。哇，这么厉害的表白神器，你的哪个对象看到不迷糊呢？关键是价格也特别便宜，3朵只要11块钱。呀，你确定要在路上给路人展示吗？这不然呢？哎，你看你看，那两个小姐姐，呀，怎么说？两位小姐，等一下，你变个魔术可以吗？可以啊，你变吧。
兄弟们，大家知道这个玫瑰道是怎么变穿的吗？其实啊，就是提前将玫瑰藏在手掌心，然后点上火，就晃几下，吸引观众注意力，咻的一下就可以了。大家学会了吗？不过嘛，毕竟是玩火，肯定是不安全的。不信你看，看一个故意点那种感觉，但是我没想到翻车把衣服给烧了，把袖子捅就可以了。而且这魔术啊，本身也是很容易翻车的，这漏洞百出，观众稍微用心一看就能发现其中破绽。不信你看啊，就这还算魔术呀？太无聊了吧！Jingle bells, jingle all the way. Listen to the rhythm. 大家小时候都有买过这种开花圣诞树吗？玩过的朋友呢，可以在弹幕里面扣个一，看看大家童年是否都一样啊。现在这周东西又卷土重来，但价格却翻了好几倍，两个的售价就要14.9。操作方法呢特别简单，只需要将指数插进底座，再把里面的营养液啊都浇灌到树上面就可以了。然后就是等待了，大概过了2个小时，就会有细小的花呢陆陆续续的出现，在第10个小时的时候完全绽放。不过开花后的圣诞树啊，似乎并没有那么惊艳，大家觉得它好看吗？满分10分的话，你打几分呢？这怎么没开2天就秃了？上面的花掉的到处都是，看来啊，这美丽的泡沫都是一刹那的花朵。原来我还以为能够开个几天，那大家愿意为这一瞬间的美丽而来买单吗？好了，本期网络热门产品鉴定呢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点赞过50000的话，我马上加班加点剪出下期视频。不要浪韭菜，踩坑我们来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